夏天到了，你家的冷气准备好了吗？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动手，跟大家一起把冷气清洁一下哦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宝频道，我是阿宝。我们今天要来清洗一下这一台冷气，这是一台窗型的冷气。虽然现在分离式的冷气比较普遍，不过很多人家里仍然都还有这种窗型的冷气。今天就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我清洗这台冷气的过程。我们的影片是以实用性为目的，就是要让各位看了影片之后自己都能够上手。好啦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开始咯。如果你要打开这个盖子的话，左右两边都会有一个凹槽，它这是为了要走这个电线，两只手指头抠着这个凹槽往外面拉，这样子这个盖子的下方就可以脱离。脱离之后我们再往上推，等于这个盖子是挂上去的，我们现在往上推它就可以脱离。看看有没有电线连接冷气跟面板，如果有的话要先把它分离。我刚才没有特别说，不过这边还是要提醒一下各位，要做这些操作之前，记得先把电源插头拔掉。其实清洁这种窗型冷气跟分离式冷气概念上面都是差不多的。我们 DIY 最主要能清洁的就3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散热鳍片，第二个就是后面的风轮，第三个就是水盘。水盘的部分对一般人来说，不管是窗型冷气或者分离式冷气都很不好清洁，所以我们今天主要会着重在于清洁鳍片跟风轮的部分。窗型冷气的风轮在冷凝管的后方，而分离式冷气的风轮就会在下方的出风口。清洁分离式冷气的风轮，我们就是从下方伸进去清洁。如果清洁窗型冷气的风轮，我们就要从这边有个风口，从这边伸进去清洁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台冷气清洗前的状况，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上面有蛮多灰尘的。这一台冷气应该从来没有水洗过，应该就只有做过滤网跟最基本的清洁而已。所以在鳍片，特别是角落的部分，可以看得出来灰尘蛮多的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风轮的部分，风轮可以从这个洞，我用手机开着闪光灯进去拍给各位看一下，这是风轮目前的状况。我们现在就开始动手清洗。我们先把这个感测器拔起来，先放到旁边。我们在清洗鳍片之前，建议各位先用像这种吸尘器，前面带有毛刷头的，先把脏的部分先吸一遍。有一些朋友可能会有空压机或者风枪，或者像这种的电动风枪，我们这边是不建议使用风枪。各位可以知道为什么吗？给各位10秒钟考虑一下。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说灰尘嘛，就拿风枪把它吹掉，看起来就很干净啦。现在告诉各位，虽然表面上看起来很干净，但是会产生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我也是在洗了几台冷气之后碰到的问题，我才惊觉，在很脏的时候千万不要拿风枪来做清洁。如果你拿风枪直接喷，各位想一下，那些灰尘会跑到哪里去？它会飞出来吗？大概率不会，基本上全部都是吹到冷气机里面去。如果你有大量的灰尘吹到冷气机里面去，它就变成一坨一坨的，全部都卡在你的水盘排水口，到时候就会造成你的冷气滴水了。不管是窗型冷气或者是分离式冷气的室内机都一样，我非常不建议使用风枪。我们就迅速的把这边用吸尘器吸一遍，不要让灰尘掉到水盘或者掉到冷气里面去。吸完之后，我们再来用水冲洗。不要在冷气使用过后清洁冷气，因为这个散热鳍片它湿湿的，灰尘会吸不太下来。建议在鳍片干燥的时候来使用吸尘器。麻烦各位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、按赞、分享我的影片。也欢迎各位使用荧幕下方的超级感谢，给阿宝抖内一下，请阿宝喝杯饮料，这样子是对阿宝频道最好的支持与鼓励哦。接下来我们一样先清洁一下风轮的部分，把比较厚重的灰尘清除掉。如果你的吸尘器毛刷刷头
可以连接软管的话，你也可以使用吸尘器先把它吸一下。各位在清洁的时候就会发现，它这个封口的洞还蛮大的。如果没有办法使用毛刷清洁，我们就使用抹布。先使用抹布把大的灰尘先擦起来，否则你如果直接用水冲的话，厚重的灰尘就会全部跑到集水盘去，就很有可能造成排水不顺或者集水盘的出水口堵塞。特别是这种窗型冷气，集水盘就没办法拆下来，你要把整台冷气拖出来才能清洗得到集水盘。不管清洗鳍片或者是风轮，原则就是先把大部分的灰尘先用吸尘器或者抹布处理掉，我们最后再用水来冲洗。这种窗型冷气它的基板设计是放在上方，应该算是在风轮的后上方，所以冲水的时候我们尽量由上往下冲。接下来我们就用水枪来冲洗一下风轮。最后我们再拿这个抹布把这个封口的部分清洁干净。还有各位可以把手伸进去一点，会发现那个风轮的四周围都是塑胶的，可以用抹布把塑胶上面的灰尘都擦干净。我们清洁到这边基本上就差不多完成了。我们再把这个感测器插回去。可以用高压水枪冲洗这个面板的背面跟滤网。接下来我们再把盖子盖回去，上面的地方先勾住，下面把这个线放好。面板装好，我们再把滤网装回去，这样子基本上就完成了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